为了守护孩子平安降生，我甘愿画地为牢，将自己囚禁在这幽暗的树洞深处，长达6个月之久。在此期间，我会忍着疼痛将身上的飞羽一根根拔掉，为孩子在树洞内搭建一个温暖的育儿床。而这方狭小的孔洞，便是连接我与丈夫的唯一纽带，系着我和未出世孩子的生死安危。有人问我，为爱这样牺牲值不值得？值。以身为契，以命为诺，他若守得住风雨，我便守得住黑暗。这便是我献给婚姻最虔诚的誓言。我是官班犀鸟，傣族传说中一稳定终身，一亡共长眠的爱情之鸟。我们实行一夫一妻制，一旦认定彼此，便终生不离不弃。若一方不幸中途离世，另一方将永不再续，甚至会绝世而亡，以身殉情。我们的故事始于一份特殊的礼物——蝙蝠。这不仅是一份聘礼，更是他无声的誓言。他用行动向我宣告，此生愿为我搏击风雨，供养家园。而我轻轻衔住，便也衔住了此后一生的牵绊。从这天起，我便知道，这个莽撞却真诚的少年，值得我为之托付一生。原来，真正的爱从来不是索取，而是竭力证明你值得被托付。交托信任后，我便随他来到精心挑选的树洞婚房，没有半分犹豫，我轻盈地滑入其中。这里将是我未来6个月的家，也是我的牢房。从我选择成为妈妈的那一刻，自由就已经被我舍弃。为了给即将到来的孩子腾出空间，我一根根拔下身上的飞羽，精心铺在洞底。这些曾经带我翱翔的羽翼，如今将化作孩子最舒适的温床。而此时，我的丈夫则会不断地送来泥土，我用唾液将泥土调和，仔细地将洞口一点点封堵，直到只留下一条仅能浇地食物的空隙。黑暗温柔地笼罩，接下来的日子，我在这方寸之间等待，而他在天地间奔波。每天飞行100余里，往返数十次，只为满足我孕期挑剔的胃口。但有时我会厌倦甜腻的浆果，将它递来的果子轻轻推回，或者故意让浆果滚落下去。这是我小小的隐秘的任性，而他总是宠着我，理解我所有的小情绪，转身又去为我寻找新的美味。有人会问，万一他中途离去，那我岂不困死洞中？答案藏在我们的基因里。那份以蝙蝠为证的婚约，早已将不离不弃铸成本能。我以自由为抵押，赌他半年的坚守，而他以天空为战场，用疲惫的双翼兑现着爱的诺言。他飞行200多天，为我们衔来2万多颗坚果。透过树洞的缝隙，我见证了他日复一日的奔赴，破晓启程，暮色归来，风雨无阻。我们不会说话，却又像那首诗一样，身无彩凤双飞翼，心有灵犀一点通。我想，这或许就是爱情最美的模样了。